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看个纪录片，本来没有想把这个纪录片做一个介绍，因为我就蛮常乱看一些东西的。可是我看到这个纪录片末端的时候，这个里面的这个被记录的这个家伙讲了一句话。讲完这句话，我听完之后，我就觉得不行，我需要把他的影片做出来。所以这个人叫做 Nims Perja， 你应该没听过他。那你看我影片标题，你已经知道了嘛？那他在很短的时间内征服了世界最高的14座高峰，所以那个爬山的这种登山家哈，我们知道 mountain 嘛，对不对？那 mountain 加一个 mountain e e r 结尾 mountaineer， 那加个 ing mountaineering 就是这一种我们说的他们这一种登山，所以他是一个 mountaineer， 他做的工作就是 mountaineering， 这样 OK， 就很像 engineering。听起来就好像很屌哈 ，nearing 这样 ，mountaineering 啊 ，anyway， 那他这个攻了14座这个顶峰啊，有什么厉害的吗？为什么值得讲？为什么是他讲了什么话 trigger 我来想要做这一集？好，他说了，那他最后当然就成功了嘛。那你想象得到，纪录片最后就是啊，要下山了，到回到这个文明中，然后一下山就被媒体包围啊，那这画面看起来就有点壮观，因为欢迎他的就是一堆人啊，照相咔咔咔咔。可是说真的，人数有没有很多？还好，而且你一看下去，绝大部分可能都是因为他是尼泊尔人。尼泊尔叫 Nepal， 不是 Nepal 啊，发音要小心一点。Nepal， 所以都是这个 Nepalese 的那个，对，那不 Nepalese 这样子，尼泊尔的形容词，这样像 Japanese 一样，像 Taiwanese， 所以 Nepalese。那你看那些媒体，多半都是黄皮肤的，所以可能都自家人这样，或者可能就亚洲的这样。所以他在采访中他说了一句话，要是今天成功的这一个攻顶14座山峰的这个人是个欧洲人或者西方人的话呢，我们所受到的 coverage 绝对不会是现在这个样子。那我一听就觉得哇靠，真的很心有戚戚焉。因为虽然我教的是英文，可是我也从来不讳言，我其实非常厌倦活在一个以欧洲为中心的世界观里面。OK， 所以我们都有时候已经免不了有一个 Eurocentric，所以 Euro 就是 Europe， 你知道 ，Centric 就是为中心 ，So Eurocentric world view， 例如说这是一个有时候在讨论历史、讨论地理上的会用到的一个词 Eurocentric。好，所以很多人都是只有什么东西都是只懂欧洲的。那用什么样的，像例如说我们的用计时间的这个单位好了，今年西元2021年，为什么是西元2021年？因为那个也是欧洲生出来的东西啊，对不对？你可能会 argue 说啊，没有啊。那这个耶稣基督他其实根本是中东人啦、啊。但不管啦，中东欧洲连成一块的概念你大概懂我意思。那现在美国或者其他欧洲的国家，那信基督教天主教的还是绝大多数。所以他们拥抱了那个耶稣基督，那他们就用他的这个生日来当作世纪的开始。所以这个是大概 Eurocentric worldview 的最大一个最 emblematic 的一件事情。Emblem 是一个徽章的意思，所以最 symbolic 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记时间的单位是用西方的方式来记的。那你可能会问说，那不然嘞？哇，其实我也没好答案。难道用中国的吗？可能我也不开心 ，right？ 我们今年是这个共产党建国几年？那共产党建国前往前的事情，那你那个时间要怎么算呢？很难嘛，对不对？所以你也只能说 good for them， 这个基督教竟然能够撑2000多年，撑到现在还没有结束掉。好像也蛮屌的，对不对？好 ，Anyway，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吧。讲了半天这个人的这一种、抱怨哈，所以 14 peaks， 所以 peak 这个字就有顶峰的意思 ，summit 也是有，甚至还有一个词叫做 pinnacle， 它也是顶峰的意思，拼错字 ，pinnacle。那 pinnacle 比较不会拿来去讲山这样子 ，OK？ 所以山的话多半这两个词，那还有这种世界的首领高峰会也是用 summit 这个字。也不会用 pinnacle， 也不会用 peak。那 pinnacle 什么时候用？像例如说，你的事业发展了3年、5年，结果到第10年的时候到达你事业的高峰，我们就会说 you have reached the pinnacle of your career， 这是可以的。OK， 所以 reach the pinnacle of one's career 之类的。OK， 好，所以 pinnacle 用在这里。好，所以他14个峰 ，all the records Nims Perja broke。In new Netflix documentary， 所以这是一个 Netflix 上面的，我今天才看完其实，所以他下面就列出了他所有打破的记录。那这个网站其实来自于金氏世界纪录，
那你看，从这里也一样啊，这个金氏世界纪录网站谁发起的、啊？就不是东方人，不是我们亚洲人，这也是一样，用欧洲的一个单位来发起一个这样的记世界纪录的单位。那怎么样？游戏怎么玩？全部都是你来说喽，大概是这样子。当然，我们也不能说不公平了、啊。要是真的有点不公平，或者非常的偏袒欧洲人或之类的话，我们大概也早就不屑他了。那也就是因为他们至少在他们的文化上，或者亚洲文化上，他们还是追求公平的。OK， so the pursuit of fairness， 当然还是有的啦。好 ，anyway， 那讲到这里，我真的很想扯一些别的，你知道吗？像是这种，像我们追求公平、追求公理、追求正义，然后从这些的基础点去发展出的西方整个政治上的这个架构，像例如说我们讲说在美国的开国元勋们啊，他们想出了一个宪法的架构什么什么这些的，像有一个说法叫做 critical race theory， 他们挑战这个说法，挑战说这些是公平的，他们认为像我们讲刚刚说宪法啦或者公平正义啊什么这些概念，这些都是白人的，所以要是你相信这个少数民族应该要得到一些平反的话，你就应该认为美国很多的现有的一些政治或者是各种方面的体系跟体制，通通都是属于白人的东西，你都应该要反对它。这个我觉得也 it's going too far。为什么要讲这个了？好，我不剪了，我就留进去了，让你思考。所以你有兴趣的话，自己读一下 critical race theory， 我就打一下好了。critical race theory， 我至今不太有看到任何的中文媒体讨论这个东西。虽然说这东西其实已经很久了，这绝对不是今年一两年的事情而已。不过我有发现到最近在西方媒体上的讨论有变得比较多一点点。然后你看我自己在那边讲半天，不喜欢用 Eurocentric view 来过人生。我现在介绍这个东西给你知道，这还是非常 Eurocentric view 的东西啊，至少是用西方为中心的一些的一些这种思维啊，这 Zeitgeist 啊或之类的。我现在介绍给你知道，让你可以跟国际世界接在一起。那程度上来说，我们还是对他磕头了嘛，是不是这样子？我也不知道了。好了，今天我好像没什么讲太多英文啊，有啦，我有讲 critical race theory， 我有讲刚三个高点是什么东西啊，不是蛋糕高点靠北，是 summit peak 还有 pinnacle。读一下 ，amongst mountain climbers， the 8000ers， the 14 peaks above 8000 meters， 或者26,246， 26,246 feet。are regarded as the ultimate challenge。 所以在那个影片里面有趣，就是你只要是爬那个8000公尺以上的这些山，所以它就叫做 8000ers， 就总共有14座山超过了8000公尺，也就是8公里，很扯的高度，你不觉得吗？8公里直接往上这样子，所以他们被认为这就是最终的挑战。 So prior to 2019， 在2019年前， the fastest ascent of all mountains over 8000 meters was 7 years, 310 days, set by Kim Chang Ho, South Korea. 所以在2019年设下记录的是一个南韩人，嗯，蛮屌的。虽然说，你看我刚讲半天，这时候讲到有个南韩人，我心里还蛮觉得与有荣焉的。虽然我一般来说讨厌韩国，可是你看这就是人很贱的地方。我只要他是亚洲人，在这种要是你一定要把人跟人之间划分一个一些清楚界限的时候，我还是会觉得白人、黑人、亚洲人。亚洲人应该团结在一起，可是你如果要在亚洲里面再继续划分的话，我当然胳膊往里弯，是台湾人最棒，对不对？所以这事实上是不是一种非常不健康的活在世界上的一种态度？似乎是，可是我就是做不到，我没有办法去除这个概念，我就会觉得我们有一种 ethnic pride， 那 ethnic pride 往上就是 racial pride， 那 racial pride 再往上，如果今天有外星人来攻击人类的话，那我们就会说这是 humanity pride， 大概是。好，你懂我在讲什么就好了。Anyway， 所以他是最快的，所以在2019年之前最快的呢是他，刚讲这个南韩人。所以这里有个词叫 ascent， 那动词就是 ascend， 这是动词。那他的这个名词就是 ascent 这样子。那还有一个名词是 ascension， 这样。那他呢就是动作的名词这样。那这个 ascent 呢就是上去这样。好，所以 ascent 是上去，那 descent 是下来，所以两个字你都要会。OK。也有这个名词。All right, then along came Nirmal Nimsperja. 所以他的名字 Nirmal， 可是多半叫他 Nims 这样。所以 Nimsperja, who did it in less than 7 months. 所以前面一个人花了7年。嚯，那这个人啊，7个月搞定。尼泊尔就住在喜马拉雅山隔壁，他当然比较会爬啊。这是一个很奇怪的 stereotype， 或者很奇怪的 association。
好 ，Anyway， 所以他的新的 documentary《14 Peaks Nothing is Impossible》，所以他这个剧叫做不是剧啊，这个纪录片就是《Nothing is Impossible》。很有趣的是哦，他在他的那个就在这个纪录片里面，他把他的这个 project 称为 Project Possible， 他不觉得这是一个不可能的事情，所以他叫它 Project Possible。那这边这个用法我大概不需要提醒你，就是你今天是个什么什么案子的话 ，project 这个字是放在前面的，你不会说什么什么什么 project。其实不是不会，还是有可能，因为像我突然间想起来，当时在那一个试爆核子弹、原子弹的时候，他们就叫它曼哈顿计划嘛，所以就叫它 Manhattan Project， 所以 Project 放后面也行。那所以它这个倒过来放也是 OK 的，所以 Project Possible。如果你有看过像那个《斗争俱乐部》的话，里面就有一个 Project Mayhem， 如果你有记得的话，没看过赶快去看了，那个是必推的十大片之一哈。好，所以这个 Nothing is Impossible gives us an incredible look into Nim's unprecedented expeditions。所以这个前所未有的 unprecedented 这个词，我在一般的实体课好常讲哦，真的是，它就是前所未有、前无古人的。那我们就没有后无来者这件事情了，因为英文不喜欢这个概念，他们会觉得后面的人永远有可能打败前面的人，所以这是一种比较乐观的看法。所以 again， 我大概又回到刚刚的 critical race theory， 我不觉得这个是白人的东西。我觉得英文发展成这样一个语言，然后它里面没有一个后无来者的这一种奇怪的概念，我觉得是不错的。所以这方面在我们的中文里面，我们要讲后无来者，似乎讲的有点太小看我们后代了的感觉哦。好，所以或许文化这件事情就是取其好的就好了。那有没有必要去仇视别的？我没有仇视啦。好，我觉得我今天讲有点讲了那个，我没有喝醉哦 ，by the way， 一直扯一些别的，所以可能是因为看完他这个，就他最后讲那句话真的是有打中我的心弦哦，就是他说的，我刚刚讲了，要是今天我是一个白人的话，我是一个欧洲人或是西方人的话，我今天得到的 coverage 绝对不会只有这样，我非常同意他这句话。今天要是一个白人，这个成为了七个月就可以攻破14个 peaks 的人啊，哇塞，你会看到西方媒体铺天盖地的去把这个人供奉成一个神了，一定会的，你相信我。那为什么现在没有？因为他就是尼泊尔人了。唉，好 ，Anyway， 所以这些是他所打破所有的 Guinness， 所以吉尼斯世界纪录 Guinness World Records，Guinness World Records。有一个啤酒叫健力啤酒就是黑啤酒那一个，它也叫做 Guinness， 不要把它念成 Guinness， 因为我之前真的遇过一个酒醋小姐，她就是替这家公司在做酒醋的，在那些场合里面。然后说：“哎，先生，你们喝过 Guinness？” 我就说 ：“What Guinness? Come on, lady。”好了，纠正他一下。好 ，Anyway， 所以 Guinness World Records， 他所打破的 titles， by the way， 所以他 achieved 到。所以最快的爬升 ，fastest ascent， 爬上去爬最快，这第一个。然后，好了，我们看几句好了。所以在8000公尺以上 ，the oxygen pressure in the atmosphere is insufficient to sustain human life。For an extended time span， 所以在8000公尺以上，事实上氧气是很大的一个问题，所以氧气压力在这个 atmosphere 就大气中是不足够的 ，insufficient 来维持住人类的这个生命 ，sustain human life， for an extended time span， 所以这能够拉很长的话，这样子。我看影片里面讲，好像是在山上它只有三分之一的含氧量而已，所以他们必须要带上去。所以 our bodies can no longer 突然间这个字卡住，中间有一个 climate 这个字，我比较喜欢看到的、习惯看到的这个字是 acclimated， 有这么一个字，它就跟 get used to 的那个 used to 是一样的概念，所以你可以说 get used to， 或者是 get accustomed to， 这个也是有 accustomed to， 那你也可以说 get acclimated to， 因为里面都有 climate 这个字，所以就很像。你在一个气候中慢慢习惯了这个气候的概念，所以我习惯了桃园的这个潮湿的气候 ，I am used to 桃园的潮湿气候 ，I am accustomed to 桃园的潮湿气候 ，I am acclimated to 桃园的潮湿气候，可以这样子讲，所以这三个可以互相替换。你比较熟悉的可能只有 used 或者 accustomed， acclimated 多学一个这样子。那这边却不是 acclimate， 是 acclimatize， 可能我有念错哦，如果念错很抱歉。所以这边大概意思也是差不多，所以就不太能够去调节到那个好那么少的含氧量 ，acclimatize to the altitude and our cells begin to die， 我们的细胞啊就会开始死掉。这我很想要知道，我觉得我没有把它念出来，事实上是不太对的。我们找出来一下下好不好？忍不住了。好
那我们听一下它的发音。Acclimatize. Acclimatize. 好，刚刚念的差不多了。Acclimatize. OK. Acclimatize. All right. 其实不过有时候我们不太能相信这个 Google 的小姐或者先生发出来的音就是哈，但没关系啦，我们这边就先算了。有时候英文哦要不求甚解，这样说用一个老师的身份来说好像不太对。可是我真的觉得英文一路学上来，有的时候你就是看到一些东西先不懂算了，你要是以后有机会再多看几次，你再把它记熟一点，这个比较实际一点的哈。看一个字记一个字，就把这些字永远能够背起来，我觉得那个是天才 photographic memory 才做得到的，像我这种凡夫俗子是做不到的。好，我很想再看他下面还有什么其他的，我看一下哈。所以啊，这人长这样 ，by the way， 其实是个帅哥，然后他的老婆也非常的漂亮。讲这干嘛？好，然后下一个是最快的哈 ，fastest time to climb the top， 8000 earth， 8000 earth， 所以他是爬这个八 top five， 所以在刚刚的14座里面有前五座。是更高的嘛，就最高的前五座14名里面的前五名，那他是最快的，所以这个 OK 这样。那他们有列下来这边的，所以事实上这个我们比较了解的是 Everest 是是最高的，所以这就是什么，是不是就是阿尔卑斯山啊，好像不对耶， Mount Everest 圣母峰了好像是齁，好，所以 Mount Everest， 所以他的确最高，说8849公尺。那其他的跟他比起来都少短了大概几百公尺哈，因为几百公尺 也差很多的，说真的。All right， 有另外一张照片非常的帅哈。那再来 ，fastest triple header of the higher 8000ers， 所以这几个记录好像听起来都差不多，所以又是一个 triple header， 就是一次三座这样子。所以他因为他们这些山有的长得还蛮近的，大概是，所以这一座，然后下一个可能不用到山顶啊，到一半哦过去又直接上另外一座，所以 triple header。那这个 triple header 有时候用在像例如说那个篮球的比赛 ，NBA 的比赛，要是今天这个周末总共有三场很重要的比赛在打的话，我们有时候就会说今天有个 triple header 也是可以的。Okay. 好，然后most ascents of Everest in one day， 所以这个爬冈的圣母峰啊，最多的一次，OK， 好有趣哦，所以他爬的时候，所以。354个人在同一天爬上了，其实这个纪录片你可以值得看一下，就你会看，因为圣母峰大家都很爱爬，最爱挑战就那一峰嘛，对不对？有人说哦，我上礼拜爬了，或者说我这辈子爬过世界第二高峰，那有什么好说嘴的？你要讲你就要讲你爬过圣母峰嘛。所以圣母峰你等一下看到，你看影片你会看，哇靠北竟然有那个交通阻塞的情况，长长的人龙很可怕。所以他说，因为他带领的那一天总共有354个人同时间一起爬，蛮屌的哦。OK。那他说13年的时候有200多个人一起，所以他的那个时候是354。Sounds pretty cool too. All right, 还有吗？几个 record， 还有没有其他 record？ 我们看一下。哦，好像就没有了。好，没有就算了。好了，那我们大概看到这里。我今天抱怨比较多哦，但是还是可以小复习一下。Mountaineering 就登山者这样子，登山专业者这样。好，登山家你大概可以这么说。Nepal， 尼泊尔 ，Nepalese 这样。Eurocentric worldview， 我刚特别强调以欧洲为中心的世界观。Yeah, OK， emblem 是勋章 ，symbol 是代表，所以这两个字有时候可以拿来用，说是 emblematic 跟 symbolic 这两个词大概意思是算相近的。其实，那山峰三个词啊、对不起，不应该有山峰，峰有三个词 ，peak、summit 跟 pinnacle， 不是每个都可以当山峰 ，pinnacle 就不太行，至少我比较少看到。那你说比较能够用到像例如说刚刚这一个。好，这个你爬到了事业的最高峰，可以用这样子。好，然后我刚提到一个 critical race theory， 有兴趣的自己去看。我大概不会把它做一集，因为这个实在太很不接地气。有时候我在选题目的时候，都会有这样的 dilemma， 我到底要不要讲一些不太接地气的东西？那不想讲，说真的，好，讲了大概大家的共鸣也不够高。好 ，ascent 是往上爬 ，descent 是往下。这 descent 的用法还可以是，例如说你的后代子孙 descendant。可以是这样的一个名词，好，然后 project 这个字，你要什么什么的案子，可以放前面，也可以放后面。所以刚刚说的 Manhattan Project 可以 ，Project Mayhem、Project Possible 是这个影片里的，可以。前无古人 ，Unprecedented。All right， 那习惯 Acclimated， 所以习惯你对，我习惯了你的坏脾气 ，I am used to your bad temper， I am accustomed to your bad temper， I am acclimated to your bad temper。大概这几个都能用。好，讲到这里真的也够了，我是 Paul。我们下次见。